没有什么可以阻挡追求梦想的脚步，风吹雨打不能浇灭心中的火焰。迎着狂乱的寒风，抬头仰望着天空，冬天再冷努力生长，将自己绽放，雪中盛开的向阳花，永远朝着温暖的方向，指引你那无邪的笑容，是我的全部，全部的心。妈，你听到了吗？刚才就小姨发这么大的火，我看啊，她八成是看上人家刘律师了。啊，好好，那就这样。哎，小强，你回来了啊？你爸爸呢？不知道。小强，你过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说吧，你工作还忙吗？就那样。我是想问你，你什么时候知道我不是你的亲生母亲的？现在这个问题有那么重要吗？那时候你还小，你母亲病得很重，我们大家小时候，我做了一个梦。梦见我去世的母亲，旁边还有嚎啕大哭的妹妹，那简直就是一个噩梦。最后我发现，那个梦是真的。听说，我爸在我妈去世之前，就已经爱上你了。那也是我以后才知道的，小强。你爸爸为了你们的成长，所以才让我来照顾你们。行了，不用说了，聊这些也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哎，小强，这事儿你不会跟小杰也说了吧？我还没那么残忍，我一个人痛就可以了，我不会让我妹妹跟我一起痛。小强，不管怎么说，你都是我的儿子。知道吗？郝明，我来看你来了。我真的不知道何去何从。蔚蓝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强，不是想要一个新妈妈吗？
她就是你的妈妈，来，叫妈妈，叫。妈！妈！妈！家里还有个小的，也正等着你。 谁都知道你在这个家最辛苦，但只有你一个人辛苦吗？啊！我也很辛苦啊！你爸爸去世以后，我是怎么把你们三个拉扯大的？我受了多少罪？我吃了多少苦？你知道吗？我跟谁说过？我能跟谁说我？妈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不是希望让你知道我有多辛苦，我只是觉得我很不甘心，你明白吗？我觉得我很委屈。 你也知道的，我多么希望可以上大学。如果可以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去念个大学，获得文凭的话，我现在就可以找到一份很好的工作，是不是也可以缓解一下我们家现在的状况？我知道，我们家条件有限，所以把机会让给了我哥哥。 现在全心全意的让金珠上大学，可是你知不知道那个丫头刚才说什么？她说她不想上大学。你知道我听到这句话之后心里是什么感受吗？我劝你，有出息的，我们有好好培养。 我好好培养的，没有一个有出息的。妈，
你别这么说。我本来以为，只要我努力工作，我们家就可以有很好的生活。可是现在，我觉得我好累，我有点使不上劲儿。妈，你让我喝，你别喝了，喝多了难受。我心里更难受，我现在憋屈，你让我好，我陪你喝。行不行？妈，你干嘛呀？你别喝了，行不行？你放手！妈，你干什么呀？你不要喝，行不行？对不起你好，各位好，李经理好，好，李经理好，忙你们的。好，李经理您来了，好，请坐。小赵，最近的生产进度表能够给我吗？还没有。为什么？怎么会这么慢？对丁现场的技术人员还没有落实，正在最终面试的人员当中筛选呢。小赵，那天那个女孩子不会是因为我才被落选的吧？您说的是谁呢？就是那个瘦瘦小小还挺厉害那个。哦，你说叶明珠小姐吧？不是的，是因为资格不够，学历不怎么好。等等，你刚才说她叫什么？叶明珠。您怎么了？有她的简历吗？啊，你稍等。快。家属关系：父亲死亡，母亲于美丽，哥哥是叶壮。原来是他。你好。你好。您是叶明珠小姐吗？是，请问你是？我是鹏达集团的。鹏达集团？嗯，请跟我走吧。来，请上船。谢谢。你好，怎么是你啊？那应该是谁？不是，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不是说是鹏达集团的人把我叫过来的吗？对啊，我是鹏达集团首席的项目经理。什么？你是鹏达集团的首席项目经理？一点没变啊！哦，不，变了，是越变越漂亮。
来来来来，快请坐。请啊。坐就坐。请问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我说你又不是什么收藏家，为什么要收集那么多资格证书？嗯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说你这个人是不是有点笨呐？啊，你没看出来吗？我这是在给你一次面试的机会。可是我不是已经落选了吗？为什么到现在还只是个临时工啊？之前也有当过正式工的，可是后来那些工厂都倒闭了。不会吧，这么倒霉？从你的简历上来看，你应该可以找到一份好工作的。是啊，可是现在的人只看重文凭，根本就不看什么实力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我说你是不是记忆力不太好？嗯，什么意思啊？是小时候有喜欢过的人吗？这跟面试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就是想问问，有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长什么样子？这跟面试到底有什么关系啊？当然有关系了，这个儿时心动的初恋会是人生活的润滑剂，不知道吗？那你现在有没有男朋友啊？嗯，如果没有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你有病吧？这是面试该问的问题吗？我就是想看看你生气的样子，很可爱啊。说你变态！喂，这，哎，嗨嗨，我说你也太狠了吧！啊，你想干什么呀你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监理的话，那我就是亚洲小姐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想泡妞是吧？那也得先看清楚情况，混蛋！哎，我说你到现在还没有认出我是谁吗？活该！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我是鹏达集团技术开发部的赵丽红。你接到通知了吗？什么通知啊？你没有见过约翰里吗？朱安丽。救命啊！我不会游泳啊！快救我！啊！你是约翰里啊！快救我！啊！我马上救你！快救我！把手给我！快，把手给我，拽住我！使劲啊！你醒醒啊！你快醒醒！快！喂，你醒醒啊！我是李超，我是李超。什么？哈！哎呀，本来呢想招待一下十几年没见的朋友，结果呢又被人骂又被人打，还差点淹死。谁让你自己不早说的？活该！我那是想给你个惊喜，
结果可好，你给我了个惊喜，来坐。哎呀，真是女大十八变，你是越变越……什么意思？就是说我小时候比较难以入目呗。我是说你小时候长得比较好看一点。啊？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哎呀，这么多年没见，真是挺想你的。我也挺想你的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尤其是看到你送给我的那个建筑模型的时候，我就特别怀念我们小时候在一起的日子。怎么，那个模型你还保留着呢？当然了，它对我来说可是非常有意义的。什么意思啊？那是我人生当中收到第一份礼物。是因为我送的吗？少自恋了，一点都没变，嘴巴还是这么贫。对了，你刚刚不是说你是在鹏达集团当经理吗？是啊，怎么了？对，刚才你说你有小时候喜欢的人，那个人是谁啊？反正不是你。哎，刚才怎么没有发现有美味在那儿啊？这个是意大利面，我可以吃吗？当然，就是为你准备的。你做的？来。那我一定要好好享受的。哇，还是意大利海鲜面呢。我说爷爷，您今天怎么来了？您不是说不来我家的吗？因为我高兴，开心就好啊，开心就好。来来来来，小超啊，你说吧，你究竟打算怎么样？什么打算怎么样？您这问的无头无脑的。哎，我听说夏鹏飞在调查你啊。哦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既然人家早晚要知道，还不如站在明面上的好。那些背后里搞东搞西的事情我不擅长，那可是他们的专长。嗯，小超啊，你现在怎么想？嗯，哎，爷爷也需要知道啊。是是是，可是现在说这个还早。这样，爷爷，您啊，先帮我收购一家工厂。收购一家工厂干什么呀？爷爷，想要重新的振作起来啊，必须得有自己的事业，不然永远会被人踩在脚下的。对，先收购一家电器设备厂。为什么关机不接我电话？为什么要故意躲着我？不知道我会很担心你的。对不起啊，伯父，他还好吧？他没事儿。其实我爸挺后悔那天说那些话的。真的，你还不相信啊？我还不了解你吗？从小的时候开始，伯父就对我心存芥蒂。你现在心里在想什么，我能不知道吗？在我面前不需要伪装，不需要这样子的谎言。那你跟我说我现在想什么呀？这段时间一定很辛苦吧？憔悴了好多。所以说以后千万不要再玩消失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你没事儿，我就没事儿。小磊，我们一定要坚持住，总有一天，伯父会接受我的。谢谢你们这么想。
一定会的。好了，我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什么好消息啊？我已经被鹏达集团正式录取了。真的假的？不是没通过吗？因为我遇见了一个很重要的人，你猜是谁？谁啊？哎呀，快说谁？李超。李超？嗯。他回来了。而且他还是鹏达集团承包工程的监理。约翰李啊。约翰李是李超。对呀、啊。你之前就知道约翰李啊？我知道，我当然知道了。可我不知道这约翰李就是李超。你笨呗。但是他和小时候还是一模一样，油腔滑调的吹牛大王。我跟他见面的时候还出了好多洋相呢。但是我觉得我这次可以通过面试是因为他帮助我，虽然他表面上没有这么说。啊，嗯，好，通过就好，通过就好，好事儿。没想到李超这小子还真帮了我一大忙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开始上班啊？嗯，从明天开始，叶明珠同志就要第一天进入鹏达集团，向着他的梦想出发。行了啊！我说，出发之前是不是得先想想这东西都放哪儿啊？行李得换个地儿吧，咱们得找一住处吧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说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要租一个房子。你快帮我想想看，有没有和我们以前住的地方差不多的那种房子？滨海有吗？房子？有没有？嗯，房子我倒没想起来，不过我想起一人来。记不记得？你小的时候有一个曾经帮助过你的叔叔。跟你说过了吗？不用租太好的，就像以前我们家住的那种小小的房子就行了。这肯定很贵啊。哎呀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甭管啊。所长，谁呀、啊？哎呦，哎呀，还没休息吧？哎呀，没呢。哎，怎么了，小磊？这么晚找我有事啊？给你介绍个人。浩宇叔叔，你是？我是明珠啊，叶明珠。看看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啊？叶明珠？啊！哎呦，明珠啊，你都长这么高了啊！哎呦，这要走在马路上，我一定认不出来他了。叔叔啊，你怎么还是和以前一个样子啊？变得这么年轻，这么帅了？哎呦，嘴巴还是那么甜。所长。不请我们进去坐坐？哦，当然，坐。明珠啊，其实那个时候呢，去找过你们。后来听说你们去了黄龙山，怎么又到了滨海了？哦，其实是因为，这件事情说来话长，等以后有机会，我再跟浩宇叔叔说。是这样子的，所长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明珠被鹏达集团录取了。嗯。所以现在急需在这边找一个住处，你看。哎。哦，行，我明白了。明珠啊，你就在我这里住吧啊。还有，把你家里人啊都接过来，我这里啊房间多，好几间房都空着呢啊。我们还像以前一家人过日子，热热闹闹，多好啊。对，太好了。
叔叔，这怎么能行呢？我们一家人太多了，不想给你添麻烦，真的不行。好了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你们两个是怎么联系上的？我们两个人联系了有一段时间了。那怎么没跟我说呢？嗨，这个有必要跟您说吗？哦，恋爱了？是没有？不是。是还是不是呢？啊，你说吧，是还是不是？是。这不是挺好吗？恋爱有什么羞涩的啊？俩人也挺般配，好好谈啊。哎呀，别像我，整天一个人。爸，吃饭了。爸，我想好了，我跟明珠是认真的，您同不同意，我都会继续跟她在一起。快吃饭了，不吃饭对身体不好。客厅呢，我们一起共用啊。楼下两间房，一间给你妈妈，一间给叶壮住啊。来这边，这个房间给你和金珠一人一张床。哇，这么巧，还有两张床。可是叔叔，你自己住哪儿啊？哎呀，我平常啊早出晚归的啊，我就住对面，还有个阳台，这样办公起来比较方便。叔叔。真的特别不好意思给你添麻烦了，但是你听我说，房租是一定要收的，要不然我心里不踏实。钱的问题不是说好了不谈的吗？嗯，你们一家人就安安生生的好好在这里住下来啊，我们就像一家人好好的生活。可是叔叔，你也要理解我一下嘛。刘浩宇，浩宇，哎呦，你怎么来了？他谁呀？啊！我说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呢？你整个一个衣冠禽兽，在家里像小姑娘是吧？你胡乱讲什么呢？您好啊。好不了，谁呀？哎呦！你看不出来他是谁啊？我怎么看得出来呀？你在家里藏的小姑娘，我怎么知道啊？别乱讲啊！这是明珠，以前住我们家，哎，我那个老房子，明珠。进来，阿姨。哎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下知道我是谁了吧？我说阿姨，我小时候就听我叔叔说你那，哈，可厉害了，三两下就打倒一流氓。我说你这火爆脾气怎么一点都没变呢？哎呀，抱歉抱歉，我哪能想到啊？你那时候是个小丫头，你现在成了大美女了你。哎呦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哎呀，都成大美女。你进来，小姨啊，脑子大条啊，口无遮拦。少废话啊，找我给你套组合去。哎呀，得了啊。
我叫叶明珠，以后就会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工作，希望大家多多指教，多多关照。你就是新来的叶明珠吧？啊，是。您是之前给我打电话的赵特助是吧？是，这是你的位置，你坐这儿吧。谢谢。叶明珠，先跟我去见夏经理吧。走啊。哦。请您放心，我一定会认真努力工作，绝对不会辜负您给我的这次机会。不用辜负我，是专利选你当降落伞的，我们没做什么。哎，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？哎，我问你话呢。啊，其实是在打架的时候认识的。你们俩动了手了？不是，事情不是您想象的那样的，我们之间有一点小小的误会。哦，难道您不记得了吗？他就是李超。你们初中的时候是同班同学啊。哦，那你是？我是明珠，叶明珠啊，是孟杰的同学。夏强哥哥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好久不见，孟杰他过得还好吗？啊，好，都好。那行了，那你先去工作吧。是，等一下，帮我把门带上。哦。这都什么情况啊？哎，小姐，您的咖啡。太太早。嗯。哎，孟杰，妈，哎，这么早去哪儿啊？我想去趟公司。哦，我有话跟你小姨说。小姨？嗯。小姨，昨天晚上没回来吗？嗯。我就说了，小姨啊，永远都会让你有操不完的心的。嗯。你要去公司？嗯。亲爱的妈妈，你既然要去公司呢，那就顺便再去找一下爸爸，然后跟他一起吃顿饭吧。哎呦，你今天怎么那么乖呀？啊？想求我什么吧？啊？我想投资一个服装的品牌，可是爸不答应。服装品牌？嗯。你西餐厅事业不是干得好好的吗？这么快就厌烦了？不是的。这个服装店呢，是我一直都想开的，因为我在美国的时候学的不是服装设计嘛，所以呢，一直都想投资一个服装的品牌。这个牌子是个真的名牌，所以肯定会成功的。哎，你为什么花钱买罪受呢？你又不是缺钱的孩子啊！哎呀，我不想跟妈一样，以后当个什么全职太太什么的。我想要靠自己的努力赚钱，这样呢，别的男人看我都会觉得心服口服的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说到底啊，是想在男人面前好好的表现一下，是吧？行，我去跟你爸爸说说看啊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谢谢妈。哦，对了，你千万别空腹喝咖啡。我让仙草啊给你准备了牛奶和三明治，也不要空腹上班啊。嗯，知道了。好，路上小心啊。好，我走了啊。嗯，
哎，千万别忘了，你也别忘了帮我说啊。好的。哎呦，青兰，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我正好去公司找你去呢。啊，姐。哎呦，看你，大白天的你还喝那么多酒。哎呀，不是跟别人喝的，我在浩宇他们家喝的。又是浩宇，浩宇。姐，你知道吗？梦洁的那个女同学，你还记得吗？谁呀？就是明珠嘛。明珠？嗯。明珠竟然到了我们技术开发部。你说什么？明珠去了鹏达集团？对呀，而且她现在住在刘浩宇家。昨天晚上我就跟她喝的，这小丫头太能喝了，胃疼，我要喝个粥上床睡觉。哎哎，景兰，你小心点啊！你喝点那个蜂蜜水。好的，去忙吧。明珠，小杨，去公司。特助，你的工作就是要把我们技术部门设计开发的图纸制作成册，送到施工现场，所以是要经常往返于现场和办公室的，需要好好的调节和沟通。这样吧，上午你在办公室先了解一下情况，下午开始去现场吧。知道了，特助。董事长太太好。您好。董事长太太好，哎好，你们好，坐吧啊。你好，您来找董事长的吗？哦，我不是，我是来找叶明珠的，她在吗？哎，她刚才还在这儿啊。哦，她现在去哪儿了？哦，可能去茶水间了吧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慢走。来不及擦去泪水，来不及说声想念你，来不及说一句珍重，来不及拥你在怀中，来不及说一句祝福，说再会。来不及擦去泪水，来不及说声想念你，来不及说一句珍重，
来不及拥你在怀中，来不及说一句祝福，说再会，来不及说爱你，说再会。